大家好，我是爱鱼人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伞兵你很可能不知道到的小技巧，发禄三直奔大毕业的武器圣遗物天赋命座培养攻略。分钟，当你的风息清麻发禄杀直奔大毕业。其实法姐之所以能成为风息窗管，完全是靠她的大招，既能减风胖，又能增加风元素伤害。由于法姐大招启动需要80点能量，所以我们在武器上首选西风弓，充盟最高的一把武器。要是再堆点暴击率，还可以帮助队友充盟，剩下的武器只要是充盟都是可以的。圣遗物选择，当队伍里没有角色带做事套时，那么给法姐佩戴上来辅助主息，那是非常 IE 的。如果有人带就不需要了，而我们就可以给法姐佩戴上绝缘套，既能缓解充盟压力，就能让法姐打吸伤害。如果你的队伍里比如有夜来行秋这样的复吸，我们则可以选择四风套，还能帮复吸增加伤害。如果你的法姐是六命，而且队伍中没人佩戴千言套，那么千言套绝对是法姐首选。主词条、杯子、风伤或者攻击杯、头冠、暴击头、杀戮、充能杀、副词条优先选择元素充能和暴击率。如果你用的不是西风弓，暴击率可以不用考虑，先附加点就相当简单，主加大招直接拉满，元素战机点不点无所谓了，只是点自己加伤害。普攻就更不用点，关键命座2456命，暗命可以称之为黄金六秒，四命增加回能点数量，五命大招等级加三级，不用多说。六命除了能够直接给所有队有提供 40% 的爆伤外，还能每三秒狙一次挂，给了法姐在后台输出的空间。更变态的是还能和固有天赋一配合，真正做到打神水减抗的效果，再配合这四命还可以不断的充能。所以法姐的二命是蜕变，六命完成质变，最后是法姐的 BA 面板，暴击50以上，充能230以上。你以为伞兵只会上房揭瓦吗？其实还有你不知道的小技巧，跟我来蒙兜门口，所以我们悄悄的飞到桥底下，然后彩虹比赛完事，我们上来看看，嘿嘿，收获满满。怎么样小吉米，这次你再回去告诉妈妈也拿我没有办法了。呵呵，像我这样转圈圈你会吗？其实我们只需要找到个还没有点亮的严肃方杯，然后我们飞上来，在这中间放它方向键，就会自己转圈圈了。转圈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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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家都知道用琴能把队友给击飞，但是当琴坛长遇到伞兵的时候，伞兵会自己慢慢的飞回来，在伞宝面前琴坛长再也装不了怪了。我们都知道伞兵在没有盾保护的情况下很容易被打断，但就是我们把琴坛长掏出来，然后重击把敌人给挑起来，快速切坏伞宝，接一技能，然后普攻输出，就能在空兜持续打怪了。最后就是伞兵和宣兵，这样是不是很帅？你想不想学呢？记得关注再走哦。